嘿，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我们的频道。今天我们要聊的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话题，盛夏多肉植物法师的休眠养护。夏天来了，温度飙升，你的多肉法师是不是也开始打瞌睡了呢？别担心，今天我就来教你如何让他们在酷暑中安然度夏。一、了解法师的休眠特性。首先，我们要知道法师在夏季会进入休眠期，这是因为高温会让它们停止生长，进入一种自我保护的状态。这个时候你会发现它们的叶子变得松散，甚至有些叶子会掉落，这是正常现象，不用惊慌。二、控制浇水频率。在法师休眠期间，浇水是个大问题，过多的水分会导致根部腐烂，所以我们要减少浇水频率。一般来说，每两到三周浇一次水就足够了，记住宁干勿湿。三、提供适当的遮阴，夏季的阳光非常强烈，直接暴晒会让法师的叶子灼伤，我们可以给他们提供适当的遮阴，比如放在阳光不直射的地方，或者使用遮阳网，这样既能保证光照，又能避免过度暴晒。四、保持良好的通风。高温高湿的环境容易滋生病菌，所以保持良好的通风非常重要，可以把法师放在通风良好的阳台或者窗边，确保空气流通，减少病菌的滋生。五、注意病虫害防治。夏季也是病虫害高发的季节，我们要定期检查法师的叶片和根部，及时发现并处理病虫害，可以使用一些天然的杀虫剂，比如肥皂水或者酒精喷雾，既安全又有效。总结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，希望这些小技巧能帮助大家的多肉法师安然度过这个炎热的夏天。如果你喜欢这期视频，别忘了点赞、订阅和分享哦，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告诉我们你是如何养护你的多肉植物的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